兄弟们，在地平线6里面见过最猎奇的车是什么呀？能跟我说说不？大运3轮那个小车啊，那都不够猎奇。看我这个，怎么样？这个车你们见过没？托马斯小火车，这个是你们童年噩梦吗？你们害怕它的前脸对吗？不怕啊，童哥在。好大一个，看到没？是可以开的，没见过吧？旁边来了一个，这是什么？这是雪碧。还有小3蹦子，你们有那个车吗？那个小卡车后面是个棚，然后有个玻璃那个。对，就这个。对喽，走，兄弟们，跟着我们去干新干线啊，干那个高铁去，跟他对撞一下。哇，这个车的回火有点夸张啊！看到没，在我们前面上面，他过去了已经，咱们得去找他。你这个车还挺快的，好家伙！哇塞，那么猛的吗？你小心点，里面还有人呢，慢着点开。托马斯大隧道，兄弟们听好。往前走，我在你后面顶着你，放心，有我在，没意外。要不是你这么快，天要黑了，新干线是不是下班了？啊，停运了已经。旁边那个山你们知道是什么山不？问下你们兄弟们，我倒着开过去的话，你们看这个车头，你们害不害怕？害怕的话我们就反过来。哎，不是，整反了咱们，就这么走了。其中地平线6没有火车的，这不是火车吗？火车来了。对，啊。哇塞，你开什么车这么快？不是，哥们，你疯了！我的妈，这么快吗？疯了，可以呀！啊，看到没？前面他停下来了，我一来他就走，不是你什么意思呀？从这边过去，到这边来，到这边来。好，我们在这堵他，这一次应该没有意外了，是这个轨道。来了，但是在另外一个轨道，坏了！不是你耍我呢？我放弃了。这边也是动车吗？还是说是那个货车？感觉不像动车。前面是吗？哎，是，但这个是，但那个不是新干线，这个是，过去了，它会停吗？挑战失败了，兄弟们，干不过，挑战失败。这个是模组啊，并不是游戏里有的，是自己加的一个模组，替换式的。